禅乐团 Unplugged 却电力十足，没有中场休息，接力演奏大地协奏曲。郁郁葱葱的群山环抱，徐徐山峰偶尔翻岭而来。与世隔绝的阳明山竹子湖是避暑的夏绿地，也是都市人眼中的世外桃源。阳明山是我们的宝山。许多人入宝山，用双脚、双眼和肤触探索、体验大自然的快意舒畅。当然，免不了的还要用舌尖感受山里的美妙滋味。用野菜山珍替登山健行画个美妙的逗点，已经成了许多人的生活休闲日常之一。甚至流汗行程都免了，直接冲上山就为了一顿心满意足。也因此，隐身竹子湖的野菜餐厅，少说也有10多家，各有粉丝不少。但这一家不太一样，非常凉哦。这里的温度比山下34度嘛，这里27度。这自然风啊，较无甲讲即马个疫情的关系，当我请咱来遮。在森林里面用餐的感觉，然后我一来吃东西好，然后服务又亲切，所以我就一吃成主顾。树林山涧之间，几张桌椅星罗棋布，绿冠为帐遮挡艳阳，芬多精冷气吹送沁心凉，分离式免循环，温度宜人舒爽。在树林底下开席，体感享受多一层，颇有另类野餐乐趣。在这边才吃得到，这些菜都是餐厅没有的。白斩鸡一定要啊，然后它的菜一定要点青菜。另外热锅，然后你要快火，不然你炒太久，它那个青菜的脆度跟营养分也会流失掉。山上餐厅必点的当然是各色野菜。老板师傅刘福春和伙伴在炉台前火力全开催了 K。厨房另一头，第一代老板刘三元也忙着帮客人点菜，没有菜单可以坐着点，菜篮里有什么就卖什么，眼见为凭，直截了当。袂使做菜单，这拢有季节性的物件。即摆足侪人讲要食啥物山东蚵啦、山芹菜啦、豆苗，迄即句拢无啊。迄拢冬天的菜，寒天人的菜。这里的食材当季雄青，还近水楼台，善用地利之便，多数青菜都是山上的农友种植生产的。离开这里想吃很难，像是芋头的枝梗，很多都市人连听都没听过。芋环啦，这叫芋环啦，意梗啦，国语讲意梗啦，这个安尼软软啦，啊有蚵仔味，这内底有蓝蚵仔伫咧。古早菜，这古早人较无钱的人，家己种阿婆啊、阿嬷迄个时代有。